风筝掉层层。怎么还有戏水池啊？那我去看看啦。走。游戏水池，哎，小心喽，这边没有围篱哦。哎，为什么不去戏水池啊？在打水漂哦。我还想呢。这水上面弹啊弹啊，那在树枝旁边。还有下有个大波纹呢。竟然会有一个流星经过的牌子，应该是晚上就会流星会经过吧。这边有个小山丘。车车非常喜欢水。对水有莫名的渴望。
小心踩踩会痛痛哦。这叫健康步道嘛。小心了，晨晨。这边有一群牛啊！扯爆嘞！现在是男女，是几条？跳台还就脱衣，真的是。那边太屌了！晚上态度就很差了，我们这边。阿桑，你不要过去，你一过去他就会。哇，好多滑雀啊！对啊。哦。他们好厉害，都没有撞到我们的头哦。越来越近了，他不怕人的。